台股卖压沉重，涨多就是要卖吗？当然涨多是一定要卖，钱放在口袋才是真的，但是低档的你要注意找买点哦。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财经急诊室，我是千涵，今天邀请到万通国际林中祥分析师老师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现在距离封关越来越近了，那封关前一些大户会不会开始减码，再加上丙种结账的卖压，我们现在该怎么操作呢老师？当然很多股票涨太多了，在今年来说都是大丰收了哈。那涨很多卖了以后把钱放在口袋才是实际的啊。那在这里来说，就算这些涨多的股票拉回幅度并不深，但是它也不会涨了啊，所以在这里你先卖掉把钱放口袋啊，各位还有一些低档的股票在这里来说卖也卖不下去，这些股票你就可以先在这里抱着啦啊，在这里我认为年后还会有行情，甚至在封关以前有的股票还有个股的行情啊，所以你要掌握这样的脉动，各位我在这里所讲的就是这样，像比如说我们一直在这里跟各位投资朋友讲的爱普，我们今天有做一个获利了结出一半啊，因为我们认为在这里真的是涨太多了啊，赚的你放在口袋里面，各位这样子可以过一个好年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一档一档跟各位投资朋友做检视，各位四星啊也涨到900多块了，我认为这种股票各位还是先卖一趟吧啊，创新高了嘛啊，创新高你再去追啊，各位这个道理也就没有了啊，它会不会拉回让你买？一定会，百分之百会啊，各位，但是它会拉回到多少？800吗？700吗？600吗？400会再来吗？400大概不会再来了啦啊。那但是各位涨多一定要卖，你把钱放口袋，你是不是过年很好过啊？对不对？今天创新高欸啊。那再来看一下爱普，爱普来到750了，750你再去买利润也不大了啊，所以在这里来说各位你可以先卖。那它会不会拉回？会啊。拉回到多少？700以下吗？有机会哦啊。那650吗？有没有机会？也有机会哦啊。所以你就等一下吧啊，这一档股票啊放空的在这里真的是上个礼拜四礼拜五空单增加很多啊，真的是在这里啊真的是鸟都歪了啊，各位啊，那他们啊回来他们也会要回补啊，所以在这里涨多的还是一定要卖的啊。那我们这一档股票从300块介绍400块介绍500块再买，各位我们最高也买到500多啊，现在700多啊，这个一张就超过20万，10张就超过200万，哎，你卖了以后过年是不是过好年啊，对不对啊，各位来继续看利基也一样，涨多了还是先卖一趟吧啊，各位从200到400到600，当然我是建议卖掉啊，老师我昨天才买的，昨天才买的就不聪明了嘛，对不对啊，来我们看看原相，原相横盘啊，我没卖没卖啊，那新经未来买，因为我认为啊原相他再来他会公布他所谓的这个去年啊，去年大概全年大概可以赚到10块以上，股价连200块都不到，你看啊他今天没怎么跌啊，是很稳啊，没卖啊，各位联发科啊涨多还是先卖一趟，老师外资开1000，开1000可以啊，你买900多你开1000赚不了多少啊，他说如果回到800来买，那就不一样了嘛，对不对？800到1000你可以赚20%嘛，对。但是你买900块，然后万一在这里都不上去啊，你在这里就痛苦了，对不对啊，你卖掉又拉回来可以买嘛啊，智元上个礼拜五涨停板啊，很多都是没有开盘就去追。好，我们来看一下智元它的支撑在哪里，各位看一下前面有一个涨停板那一个价钱，诶回到那个价钱就可以买啊，我们这一档股票没有出。啊，因为开盘没有出就不要出了啊，我认为啊今天的这个60块以上还是会来的啊，那所以啊新会员空手的啊，我们希望等到啊好价稳量缩的时候再做买进啊，讲得很清楚，创意也是一样啊，各位400多块以上在这里价差很小啦啊，很小啦啊，今年说是赚一个股本，赚一个股本是赚10块 ,10 块股价也400块了，创意赚10块，原相也赚10块，原相还不到200，创意有400，那你认为呢啊，那我们不要说创意会跌到300，原相会涨到300，我们就算两个距离稍微拉近一下也是合理的嘛，是对不对啊，所以创意在这里不推荐，但是今天的被动元件很强 哦国巨创新高，华新科创新高啊，各位同心电在这里横盘整理
拉回注意找买点。然后所以各位个股的位阶不一样啊，在这里不是说每一档股票在这里都要买啊，在这个地方赚涨多的啊，我也不建议各位投资朋友一路去做追高啦啊。那当然你是我的忠实观众，你应该知道钟祥老师不会叫你帮我的会员抬轿啊，我希望你买的价位是相对低啊，这样子赚钱的机会才会大嘛，对不对啊？那最近有很多客户来参加啊，像有一个啊杨先生啊，他爱普买在500多块，卖在700多块，大概赚了200块，哎，200块，五张而已就100万了嘞，那年是不是很好过？当然很好过嘛，对不对啊？所以各位操作逻辑很简单啊。涨多的你在这里啊，真的不要去做追高啊，我也不建议各位投资朋友去做追高，但是拉回量缩价稳的时候再做买进，这样子操作也就可以了啊。希望各位投资朋友在股市的操作里面可以把握这个原则啊。当然品种的卖压这里慢慢会出来啊，在这里来说各位你不需要去做追高，因为明年甚至今年啊，有一些股票行情还是很大，是啊，很大的行情你要好好的把握。如果不知道怎么做啊，加入我的 Telegram， 我会告诉你主力筹码啊，在哪一些股票来年会涨得很多，会涨得很凶啊。希望各位投资朋友能够谨慎，在这里赚钱为主。希望各位投资朋友把握这两个礼拜的时间，在这里好好跟着我们做操作。是，谢谢老师对于 IC 设计跟被动元件族群的解析。那想要知道更多财经最新消息，欢迎加入老师的 Line 跟 Telegram。财经简讯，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